统一满汉大餐生鲜版，酸菜牛肉拌面，这是 Seven 的调理包。哦，然后看这个是满汉大餐，啊，不便宜啊，要109。好，等一下。 微波好了哦，看起来很辣哦。好，件是花件，有3片。这是酸菜，这是应该要酱吧？酱在这边，等下搅拌均匀。大致上看起来还挺 OK 的。在7-Eleven发现这一碗那个统一满汉大餐的。 出的那个酸菜牛肉干拌面，然后它是微波食品。虽然是微波食品，但是目前微波好之后看起来还不错。好，然后这边有酸菜，然后牛腱肉有4块肉。然后现在开始吃哈，然后首先吃这个牛肉，这是牛腱肉，看起来不赖，还不错，筋有烂。 蛮入味，然后这边有时候运气好，我要吃到这个带筋的部分，很快筋。这它面条，它的面条是搅在一起。 虽然它110块是真的不便宜啊，可是面条是算是细面，但是有点粗，那一般牛肉面那种好吃看看。这个调味啊，跟统一满汉大餐的那个肉包一模一样。真味牛肉面就是不是葱烧，是真味牛肉不辣的那一包。这个调味是一模一样的，我靠，还蛮好吃的。面条本身也不错，太神奇了。竟然是泡面的味道，好厉害！牛肉蛮嫩的。这现在7-Eleven刚推出吧，是新的，还不赖啊。 分量上以干拌面来讲的话，应该算是还蛮刚好的。那可能唯一的缺点就是蔬菜没有蔬菜。那如果是买回家的话，自己可以加一点，放一点青菜拌下去也不错。好，那我没有办法把这一碗吃完给大家看，就先这样。好，来，这个7-Eleven刚推出的还不赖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